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一下钓鱼主线连接八字环的绑法。这种绑法被很多钓鱼人使用。我这里用了一个大的八字环和一根粗的线，来给大家作为演示。细线的话，大家看的不是很仔细。主线这端给它折过来之后，折过来穿过八字环，穿过来之后，我们首先要打一个八字结。会钓鱼的人应该都会八字结吧？八字之后再穿过这个八字环。我们这边就是要给它，如果这里不能直接拉的它线会打卷，我们要给它整理一下，整理出来，这样子再给它拉，它才会做得更好。好，这就是主线连接八字环的绑法。户外钓鱼的话，这是非常好的一种连接方法，很多钓鱼高手都是这样子使用的。短的这头线头我们给它剪掉就可以了，